好久不见。哎呀，我行走江湖那么多年了，我真的要说我很紧张。为什么？因为我要见你们了。OK， 我先脱掉耳机，下来跟你们聊聊天。我听到了啊，你们的声音啊，我现在听起来觉得有点熟悉，又觉得有点陌生的感觉，因为这样的声音好像我真的很多年没有听到啊。我记得在1993年的时候，那个时候台啤酒居然还没有出生，然后呢，我在台北的市立体育场办了自己人生第一场在台湾的演唱会。你们有在吗？有没有人？有在的吗？有吗？那表示你们已经有点年资了。我说有点年资啊，我不说年纪了，有点年资，就是音乐上的年资。1993年，我怎么也没想到啊，要等了30年之后，我才会办了另外一场演唱会。没有特别的原因，只能说时间过得太快了。今天 ，Hello， 我爱你，谢谢。今天呢，我终于来到小巨蛋，我会为大家唱很多歌。那大部分的歌呢，其实你们应该是耳熟能详的。我希望可以用音乐为大家带来一个回到20甚至是30年前回到青春的一个旅程。Are you ready？ 不如这样吧，我们现在就从登上一台列车开始。这一台列车要比1993年更早，是在1987年的时候，这台列车的名字叫"忘情号"。